康料理马上来，今天要搜寻的是什么呢？今天要搜寻的是动漫料理真的存在吗？这个标题真的太好了，真的太好！我跟你合作到现在，这个标题真的超吸引我了，比你的身材还吸引我，你知道吗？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动漫这个东西是我从小最喜欢的，你知道吗？而且我发现那个食谱料理的动漫其实存在很多，比如说像中华一番啦，讲名字应该没关系，中华一番啦。酱太寿司啊，我还看过一部叫做竹地的鱼市场，他专门讲一年四季，就是说食材的应用，还讲一些人际之间，还有一些讲一些餐馆的经营。哇，我告诉你，讲到动漫，真讲到我童年的回忆，虽然距离现在是很远了，也有两三年的时间了。你客气了，可是说真的，你真的觉得做不出来吗？我觉得是真的做不出来，因为我每次不管是看那个卡通也好，还是看漫画也好。我觉得那个动漫里面料理其实是有问题的，我觉得那个就叫做所谓的漫画界的光明面，但是料理界的暗黑面，我觉得那是做不出来的。我要跟你讲，你跟我讲，你错了，我错了，嘿，你为你完全错了。迄个小当家我嘛有看，而且我嘛有把迄个料理做出来了。但是你口说无凭，你必须要拿出证据来告诉我们，你真的有去照着动漫去做，我们才能相信啊，好不好？我跟你讲，对，是。这就是我走出来动漫料理彩虹粥。哎，我是真的为了这节目研究很久，终于做出来的，你看多可口啊！我儿子的呕吐物。哎，有这张照片呢，真的提醒就是各位做年过四十的朋友，每一年或到两年都要去做一次直肠镜，还有大肠镜的一个检测。哎，这是食物哎，你讲什么直肠镜啊？你吃完之后感觉怎么样？我只能跟你说。真的不好吃，人家跟他喷了对吧？就很像一堆喷那个货在一起。那今天呢，靖雯挑战的其实成功失败不稀奇。今天我要邀请到我一位好朋友，是他在圈内呢可以说是拥有一个厨神级的封号。哎，今天厨神级的封号来挑战动漫界的料理。今天如果失败的话，我将不知道他以后要如何再立足于演艺圈。欢迎我好朋友厨神吴秉辰。手有点冰了，对，他已经有点在跟他吵吵。还有欢迎我们的营养师宋明花老师，欢迎，还欢迎我们的美食家胡天南老师，欢迎。胡老师是问这问题，其实我觉得对你相当的不礼貌。你有看过《中华一番小当家》的漫画？你刚刚说你看酱太的寿司，是是，我连下子的酒都看了。哎呦，我跟你讲，那个字很难念，那个是吧？那个下。对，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是，你看完那个酱太的寿司，你好像对于日本寿司的来龙去脉你都懂了。对对对对。而下子的酒又好像写的是一个清酒的历史。是，我觉得这是日本漫画很厉害的地方。但是那个中华一番，我有看了几集，我没看了。是。因为我看不懂是不是？不是，不是，你知道中华饮食文化是博大精深的，你要花很多的精神才可以了解。你看那个韩国人拍《大长今》多疯啊！他是先跑去四川烹饪学院，就是我们这个小当家他去服务的餐厅，任职那家。他去四川烹饪学院先去取经，才写了《大长今》的剧本呢。是。好用心哎，真的。所以说，不管是动漫也好，或者是任何一个作品也好，乃至于说我们做一道料理，其实它的用心呢，是我们看不见的地方。对，我们只看到它非常好看的一面，非常好笑的一面。所以说今天呢，我们必须要请到吴师傅，吴秉辰师傅，他是百忙中之中抽空，前几天好制作单位在他家门口已经跪下来，求他是吗？已经求他求了很久，希望他可以在那个挑战一下我们这个动画里面的一道料理。是的。但是到底是哪一道料理呢？我们先看看我们今天的 VCR。これを食卓に虹がかかっているわ。はい、虹のような五色に彩られた粥、龍馬王神特製レインボー粥です。赤は赤じそ、その香りで食欲を引き出すと同時に体中のあらゆる毒を殺します。緑は緑豆、強力な解毒作用があり心の平静を取り戻します。黄色はかぼちゃ、両後の衰弱、内臓の弱い人に優しい白い松の実の需要が全ての内臓を潤し、茶色の龍眼は体を温めます。
刚刚大家看到是中华一番小当家的一个片段，也点出了我们今天的主题，那就是彩虹粥。吴师傅，嗯，其实现在后悔还来得及。如果你要退通告也是可以，也是可以，钱一样给你。我本来就不想接这个通告。哎呦，为什么？因为其实它在我们的领域来讲，你每一个口味上，你单独做是不难。是哦，那你如果说把它变成一碗粥的话，其实你吃起来真的每一个口味上会怪。哦。所以刚才动画之前，前面先学那几个表情，所以我们两个都要负责学这个。了解，因为很多食材是你要去解除它的一些困扰，嗯，譬如像啊，里面有个红菜，好了，是红菜跟其他味道来讲，其实怎么样都会不搭。哎呦，为什么？先打预防针，到时候做的不好的话，就不是他的错。没有红菜，我们一般我们就炒过红菜来讲，哦，它的那个颜色很漂亮。可是通常我们的口味上，因为它比较重，所以我们用麻油去压它。是。那它当它放到粥里面的时候，你可能会打坏了这一锅粥。也没错哈，其实不光是老鼠屎，就是弄得不红菜也会打坏一锅粥。可是它在里面呈现的一个代表性的东西，大家会很惊讶，是说红菜可以入到粥里面。对，从来没想过。对，所以其实，在里面我想了好几天之后，我就把它单独可能让它味道变好一点点。是。那请工作人员帮我买这些食材，把它加进去。想了好几天，难怪这几天在演艺圈里面都没有吴秉辰的消息。原来都是在受了，在闭关，在闭关，在闭关。好用心哦。吴师傅对这道料理有没有信心呢？有信心。心虚了哟。其实我并不这么认为，他这么的有信心。现在马上来看看他到底多有信心。不常吃红色的这种颜色的菜是补血用吗？其实红贡菜或刚刚老师讲到的红苋菜，它的铁含量的确都比较高。红菜是比较寒。对。那女生吃多又不好，那又想要补血的话，那其实补血有其他很多其他食物，不见得一定要从红菜。对啊，譬如说你交个好的男朋友，他一样也可以帮你。但是你现在是单身了，我知道。好了，吴师傅，挑战的时候到了。在一刚开始呢，我们也是先这个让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资料，好不好？嗯，这中华一番里面小当家，它原本彩虹粥的一些图片还有食材。对，来，麻烦你也看一下，这边是红菜，对，绿豆，白色的松果，南瓜，龙眼。今天你都有准备吗？都有准备，都有准备。这是它基本的主要食材，所以其实它这个彩虹粥里面该有的颜色跟味道，它这些食材一定要把它放进去。哦，譬如像我们准备的这个绿豆，那绿豆部分我已经把它泡一碗，泡一个晚上。泡晚上之后呢，等一下就跟我们的一个白米饭下去煮。是。所以它是跟白米在一起的，是。所以说，那你今天可不可以介绍你准备的食材好不好？好，因为我一直从你的言谈举止里面觉得你是蛮瞧不起中华一番他的一个，你有你自己版本，我欣赏你。两个投票我一定选你，对不对？我怎么可能选别人？那你的食材是准备了什么？来，那我食材部分呢，其实是基本，对不对？那我的绿豆里面我会加一点糖进去。加糖。加糖的原因是主要，你如果绿豆纯粹去煮粥的话，其实它本身的这个绿豆壳的部分会有个苦涩的味道。是。所以你一定要用一点糖去解它。嗯哼。所以你也不能加了太多的糖分，跟我们一般在吃绿豆汤一样，那个太甜的话。变成甜汤了。对，你整体性还是不健康。是。糖分太高。好，那再来就是一直过不去的这个红菜。红菜真的耶哈。哦，红菜部分我就把它煮一煮，然后把它的汤汁把它沥出来。可是沥出来之后，它的味道还是有点深涩感。那包括它味道还很重。那不可能我这一锅粥里面我就放了一个麻油去压它或姜去压它。所以我就把白米把它换掉。一样跟它同一路的紫米。所以颜色上也可以搭得上。对，那再来部分呢？紫米的部分还是需要有一点点口感上该有的甜度。所以呢，我这个里面我就甜度我选择是红枣。红枣。所以你每一个都有去搭配它单一的一个食材。对，先单一的去破解它完之后，后面再做组装。是。那组装在一起吃的时候，其实我还是很担心。是是。不要说你很担心，我们也很担心。担心。好，那再来就是南瓜的部分，南瓜本身就甜，所以这个南瓜的部分我就不会去动它，它配的还是一样，就是我们的白米。白米。那再来就是龙眼干。龙眼干，龙眼干本身又甜又香，其实它就保持它原本这一路就好。是。所以这一道菜里面呢，有这两样我是没有去把它做改变。那再来就是碰到一个
你可以用到松子或坚果用的是南瓜子，是，那这个其实在里面它会有一个油耗味，会有油耗味，所以其实我在制作过程我等一下会把它去除这个油耗味。你有办法去除这个油耗味是吧？等一下跟你讲。那你会让我们看到吗？会教我们这个 通常一番里面是不会让你看到做法的。是是，但是你会对不对？所以等一下我们会卡接完这个。那我们就配合了，我发现吴师傅越来越油腔滑调了。他今天特别的活泼。会啦，等一下会让你看得到啦。可是我又加了一个东西，会让它更好吃。哎呦，什么呢？这一碗。这是什么？椰奶。椰奶。椰奶放在白粥里面。爷爷跟奶奶，椰奶。哦，对不起，椰奶，椰奶啊，椰奶，椰奶。我会放在里面，跟这个松子的部分把它拌在一起。好。那其实这个做法，其实绿豆的部分，我在这个里面我会取着差不多300cc 的一个水分，那跟绿豆把它拌在一起，这个部分我就会加大约30左右的白米进来，你就跟它拌一拌。是。再来就是一个二砂，我选择二砂原就是它的香气会比较足够一点点。是。你只要一大匙的量进来就好，你就把它拌一拌。拌完之后，其实你一定的水分，一般我们煮粥会1:8，1:8。可是我看完他这个影片完之后，我发现到它是很浓稠的粥品，因为它才有办法塑造成这样一条一条挺起来，颜色分明。是，对你那个就是有点太稀，就是挺不起来，或者是拌的过程。好，这个就好了。好，这就第一个颜色，一个绿色的部分。好，那在这里的部分，一样都是紫色的，我就把它加进来。全部吗？一样就是取300cc 的，这是你最担心的那个红菜的那个红菜的汁，对不对？对，其实我这样加完之后，因为这个味道的甜度是很迷人的，所以其实我就不会那么的担心。是是是，我挺你，我挺你。红枣，请你就是把它的果肉把它切下来就好，枣肉切下来就好。那这个就是用它的一个甜度出来，这是第二个颜色。是，来在这个。这个部分我觉得它应该是在里面是最迷人最好吃的哦，南瓜粥是很好吃，而且南瓜粥好像我们在市面上非常少，对啊，其实家里面很好制作，对，其实不妨你可以用在家里可以做这样的南瓜粥，是你的南瓜你就把它洗干净去皮去籽，其实你可以把它丢到电锅里面去，内锅里面去，米你也把它放进去，水就大概在8分满左右，直接都把它放进去，直接一起煮就好，煮完之后你再拿去倒一倒就好。那它有点像抠桃模这样子，其实并不困难吧？对，并不困难。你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南瓜的营养其实也蛮丰富的，它的营养是南瓜最主要是营养是什么？其实南瓜它是属于五谷杂粮类，就是淀粉类，但是它对，但是它跟白米饭比较起来，它的一些微量元素，像维生素 A 啊、维生素 B 群啊，或者是维生素 C， 甚至一些矿物质含量都比较多。而且其实针对一些比较容易有血糖问题的人，因为南瓜里面有所谓的果胶，它也可以让我们吃完之后血糖的波动是比较缓和的。那刚刚影片里面有讲说南瓜大病初愈还是什么内。这样虚弱，其实这方面比较没有那么直接的关联性。但是我在想说，南瓜，比如说像刚吴师傅讲，我们把它蒸完之后做成南瓜粥，其实它是对于比如说动完手术或者是刚出院的一些需要修复的人，其实是一个蛮适合吃的一个食物，因为它有自己的甜味，而且它又好吞咽。刚才我们在动画里面有看到说什么红凤菜会清除体内毒素，你觉得会是真的吗？你觉得会是真的吗？我只听过绿豆清热解毒，我倒没有听过。我只听过去医院的时候，医生可以帮你解毒，如果你被蛇咬到的话。红凤菜真的会解毒吗？其实红凤菜它本身膳食纤维很高啦。其实我们都知道，身体三大排毒管道就是排尿、排便跟排汗。那如果你藉由吃红凤菜，让你的肠胃道蠕动比较好，排便比较顺畅，那当然可以藉由这样解毒。但如果单就红凤菜它本身有没有解毒的一些成分，其实是没有的。而且再加上红凤菜它本身其实比较偏凉寒，所以其实像刚吴师傅说，我们在做的时候，除了它味道比较重，会加点麻油，甚至有些加点姜调整它的味道。不然如果女生她本身体质比较偏寒，吃太多的话，其实对于身体不是太适。所以我们常看到红凤菜几乎都是搭姜。对。对，就是跟姜炒在一起，怕太寒了，是不是？因为我刚刚听朱武一直说红菜，其实红菜不是只有红凤菜，红苋菜也是，红苋菜对，而且红苋菜的味道不像红凤菜那么野，没有那么强烈，对，所以那是不是有女生说常吃红色的这种颜色的菜是补血有吗？其实红凤菜。
但或刚刚老师讲到的红苋菜，它的铁质含量的确都比较高。那可是你刚刚又说哦，比如说红菜是比较寒，对，那女生吃多又不好，那又想要补血的话，那其实补血有其他很多其他食物，不见得一定要从红菜。对啊，比如说你交个好的男朋友，他一样也可以帮你，但是你现在是单身了，我知道。但为什么知道男朋友可以帮我补血？就是让你心情愉悦啊，你从新陈代谢正常快，然后你这那个知道调整荷尔蒙啦。对啊，对啊，对啊，对啊。哎，吴师傅，不要光顾跟我们聊这些风花雪月，你做好了没有？现在做哪里了？我会等你们。浓眼盖的部分，你其实你就跟白米搭在一起就可以了。是哦，那一样大概300cc 的水量进来，你就把它拨开。是啊，那其实你如果放到，我建议是放到电锅里面去一起去蒸，不然你光这五个，你一个一个煮，你就快要疯掉了。好了，那这个最后一个是油耗味的部分啊。对，你就要告诉我们怎么去除油耗味。来，很简单，本身就是有点油脂感。是哦，那你不如把它的油脂变香。嗯，所以你就是干锅就好。然后不管说你是用的是松子，或者是像我们今天用的这些的一个葵花籽仁，其实你就把它干煸翻干干的，把它烘一下就好。是哦，它的香气也会比较足够一点点。嗯，所以如果对于果仁要去除它的油耗味，都可以用这个方式吗？对，因为其实台湾比较潮湿一点点，是，所以其实有一些这些的坚果类的部分，你放久了或者潮湿，它味道是不好闻的。对，你反过来用烘的方式，把它油再逼出来，再让它有点干燥这样子。香气就会出来的。像我有时候在家里面吃坚果，跟我太太跟小孩吃坚果的时候，有时候那一大包，它比较价廉物美 ，CP 值比较高。但是你一次吃不了，放冰箱呢，当然它不受冷，但是拿出来的时候，就像师傅讲的，有时候会难免会潮湿，而且口感也会影响。我就会弄一个小小的一个烤箱，不是那种很大那种预热那种，就稍微弄到3或4，让它稍微热一下，回温一下。出来的时候就热热的，略带烫烫的，然后就会比较干燥，就会比较好吃，它可以相应用在。已开封未吃完的洋芋片也可以吗？对对对对，还有一些肉干类的东西，这个当然就是家庭的这个经济之道了。你就你不要浪费，然后口感又不错，给大家参考一下。你没所谓嘛，你单身汉嘛，你单身女生嘛，对，真的没有男朋友？真的没有啊？你要帮我介绍吗？哦，我的朋友其实都是什么二村的啦，什么再婚那个不适合你了。你真的都没有人追求你哦？没有哎。哦，但你眼光也不要太狭隘，不要说只有拍戏才会遇到这些男朋友嘛。那你不拍戏也要看左邻右舍有没有里长啊的小孩。里长不错。对啊，里长不错，50000块钱还有机车哎。哎，吴师傅啊，你这个做的怎么样？我们刚煸炒的时候，其实你闻到香味之后，我就把火关掉了。是哦，你有翻到。它有一点焦焦黄黄的感觉，有点那个油脂感已经出来的，哦，对，都变亮，上面已经有点变亮了，嗯，哦，这其实它的香气就很足够了。那用这样子的香气再来跟你的粥品做结合，那这个的比例有什么分别吗？你说刚刚的米跟南瓜，比例其实你大约果仁的话，其实你可以准备到30克左右，然后你就配3大匙的一个米饭进去，哦，因为其实它进去之后它会膨胀，哦，那其实真的煮粥的话，需要是你，比如电锅蒸完之后，你还要在锅子上去把它拌一下，收一下，它才会产生比较浓稠感。那这个比例其实它都会比较属于比较浓粥一点点的，哦，那这个好了之后，我们就是一样是水。还是要300cc， 一样300cc。好，那椰奶部分是等一下煮好之后呢，我们再把它拌进去。是，好，因为它不宜在里面一直长期的一个去炖煮。是，好，因为它本身是奶乳制品的关系。乳制品，那还有一个就是其实奶香味的东西比较建议就是起锅前再下。起锅前再下，因为它的香气、它的油脂感的那个爆发力会比较足够一点点。因为你长期在里面炖煮，煮久了其实有它的油脂会融进去，可是它的香气慢慢的就被吃掉。嗯。好，这个好了之后呢，处理好了5个颜色，全部我都会放到电锅里面。是，那以这样子的粥品来讲，我电锅会加到大约2杯水。你说内锅里面要加到2杯水，外锅里面加2杯水。对，我就是意思就是说外锅里面要加2杯水，外锅里面要加2杯水，不要骗啊！真的，他在诱导你。啊，重点是你不能再放内锅进去了哦。是哦，你就原本的外锅加了2杯水之后，把你的容器就是把它放进去，直接做蒸煮这样子。是是是是。好，这个我们就先进电锅。好，等一下我就拿来给大家看。好，哎呀，吴师傅，哎，看你这样子是准备好了是吗？就好了。其实你们刚才聊天过程我也很紧张。怎么说？啊，对，因为也第一次去尝试这样子的一个五种暗黑料理。听你的口气也有点心不甘情不愿的嘛，对不对？是不是不是不是。其实我挑战成功。是很后悔接这个通告吗？也不会，我挑战成功其实也蛮开心的。是是是。因为大家整个风评上说这个饭真的不好吃不好吃，对。那其实我们把它做，其实就像这样子。看一下，大家看一下。哎，要这样。哎，你刚不是说要这样演？
错，其实就像这样子。看一下，大家看一下。要这样。你刚刚不是说要这样演？静雯最好的地方就是我很非常喜欢她的敬业，你知道吗？刚刚我们都演讲说要演表情的时候，她真的说来就来，真的有台没有你哦，那个节目我真的不看。真的，而且我觉得静雯最好看的是她那个嘴型，她虽然是惊讶，但嘴型还是很性感。你可以再让我们带，好啊，哎，真的好好看的。你都不配合，好，一起演的。来来来，吴师傅，真的好。好了，来，那我们把那个拿起来。好好。我们看那个啊，比了一下，就是紫米的部分，是啊，红菜的部分。好，我嘴型就是没有你性感，对不起，我看到都没有这样拍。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第二个是白色的，白色的，白色就是我们刚才的松子的部分，是啊，这个就是我们的台式。而且用杯子真的好聪明，对啊，就你就可以把它弄起来，哦，出生绝对不是浪得虚名。第三个，啊，这个颜色看起来就是绿豆，绿豆，哦，这个就是绿豆。好，第四个，啊，黄色的就是南瓜。觉得基本上厨师的手好像都没有温觉，不怕烫。对，镜头在拍，我们还是要忍一下。对对对。来第五个龙眼，也是为了名跟利了。你怎么这样讲一下？这也辛苦钱吗？当然辛苦，当然辛苦。就是这五个。好，五个。那其实你就在这个五个里面，譬如像这个，我们刚刚有说要拌一点的椰奶进去。是。啊，所以这个里面你就把椰奶把它加进来。大概多少呢？你可以加个20或30左右，其实我觉得都可以。一个人喜好嘛，对不对？对，其实它的香气是不一样的。是是是，请教一下天蓝老师。当然啦，明浩老师如果想回答的话，其实我们也不反对。因为个人认为这题其实也没有太大的深度。就是在动漫里面提到这个红色的一个毒草菇叫做鸡茸，他说吃一口就像麻药一样，会上瘾。但基本上我敢保证，我们在座五个人应该都没有人去吃过麻药，有吃过麻药的举手。因为我们今天这个粥是为了吃了那个鸡茸好像中毒，他才做这个粥出来解毒，所以我们还是要解除那个动漫迷的疑虑。对他们疑问，对不对？对，所以我们要先中毒再吃粥吗？但你不用管我们，我们在聊天，我们是把时间匀出来给你，你知道吗？我们是用心良苦。来，天老师，鸡茸到底是什么？如果按照他这个漫画里面这个鸡茸哈，是，我有去求证过了，不是，我问过很多的日侨，是，还有一些日本料理专业师傅，他们说在日本的市场绝对找不到这种毒的菇，可是。我们中国的云南是，那是百菇千菇所成长的地方哈、我觉得他们里面有一种那个毒银菇，毒银菇、那个菇长得像个伞一样、它比较像漫画里面的毒银菇，对，就可以毒死苍蝇啊，苍蝇都会毒死、是苍蝇的蝇，我以为是是。它那个红色帽伞很漂亮，因为云南有很多的菇，绝对不能碰。对，越漂亮，其实毒性通常越强。其实明慧老师对菇有研究？没有研究，但是通常就是会告诉大家说，我们一般吃到像比如杏鲍菇啊，或者是干香菇，其他都丑丑的。对，一般在外面看到紫色啊、红色啊、彩色的菇，其实最好真的都不要乱碰。是是，它基本上比较像是一个这个漫画。为了满足这个营造效果，对，想象空间嘛，是是是，所以它基本上实际上应该不存在在我们现在的生活。那如果说像这种比较毒的，有颜色是比较毒的，那像我们刚刚那个白色的松子呢，它是真的可以对我们身体有什么滋养的作用吗？其实以中医来讲，他们会认为白色入肺。对，比如说像现在季节交替温差比较大的时候，其实很多人会有干咳啊，或者是有支气管的一些就是慢性的一些发炎。其实像松子或者是杏仁，其实这些都是有止咳润肺的一个对作用。所以其实如果你本身就是你的工作是像两位就需要讲话的，可能本身肺部的需要一些保养啊，其实可以多吃这些白色的食物。刚刚听吴师傅在讲说那个比例的时候，看他在排这个粥，真的觉得他的浓稠度有顾好，对，跟我那一碗喷真的差很多，真的。一个主持人不要拿自己做的喷去跟一个厨神相比，相提并论。排练是最难的，对不对？哇，看一下我的彩虹饭，掌声欢迎。当当当当！出生不必成挑战，动漫中华一番小当家的彩虹粥，好不好？成败在此一举。好不好？各位观众朋友，把握这个机会，这或许是吴秉辰飞黄腾达的时候，也或许是吴秉辰告别演艺圈的最后一眼。来，我们来试试看，试试看，试试看。所以你们先挑战哪一个？有没有建议从哪个颜色吃？
味道啊。其实我对五个颜色应该都有信心啊。真的假的？好。那天然女士，你觉得嘞？如果这种南瓜，南瓜吗？先吃南瓜就先吃南瓜，南瓜最安全呢。南瓜的味道比较淡一点，我挑南瓜味道比较淡一点。我刚才想挑战一个最难搞的，对啊，就是那个红菜的，嗯，哦，结果我真的吓一跳，嗯。南瓜吃完，南瓜如何？你们节目实在是真的是很会整师傅、啊，也还好，也还好。居然要他做这个东西，我本来在担心吴秉承大哥英明尽毁啊。我想说他，如果你们节目叫人家做一个什么彩虹珍珠丸子，哎，那不难吗？是是是。居然叫人家做个彩虹粥，嗯，还真给他做出来了。美天老师，你误会，其实我们这节目不是来整厨师，我们在整美食家。硬要叫你说出个口感来。我刚刚好怕他说甜粥，因为我很怕吃甜粥，怕胃酸。是。结果他这个绿豆粥，不甜了，我吃第二口了。不甜。对，其实它的味道蛮淡的，很柔和，而且绿豆粥有个那个清香，绿豆的清香。是。嗯。到现在为止，大家。还没有一个人去吃那个红菜的粥就对了，嗯，那我先来一个试试看。吃了吃了，红菜的粥很棒，如何？就是紫米粥，对，我要换紫米红枣。桂圆粥好好吃哦，桂圆粥也好好吃啊，而且完全没加任何糖。哎，对，这个没有加任何。我以前不喜欢吃桂圆粥，我要来挑战一个，把它全部加在一起试试看。我觉得你现在最近是失恋还是怎么样？哪有这么吃的？他把那彩虹粥就是要混在一起吃啊。很多对很多网友他是整个从第一个颜色这样哇到最后一个颜色这样起排过来吃，口感好特别哦，又有那个什么紫的香气，嗯，对，然后那个绿豆的清香，嗯，然后又有南瓜的甜甜的那种感觉，其实加起来吃还不难吃哎。你就是把所有的都讲一遍嘛，对不对？对对对对，不难吃。我可以看看你的舌头吗？你舌头真的好厉害，你可以同时品出五种味道。没有，慢慢吃，慢慢吃。炒过之后，那个香气真的对是有的，所以其实口感里面有不同的层次。好，今天这红粥最难得的是，你把红凤菜就像陈如天的老师讲，你把它野性去掉了，带给我们一种清香的感觉。这个让我非常为之惊艳。你这道红粥好像西施刚从高中毕业的感觉。这个什么形容的感觉？清纯，然后又耐人寻味，这一点真的。但是你不要指望说我给他们什么一下7.5分、8.5分这种阿谀奉承的。那几分？今天这道菜我给你10分。你不是奉承。而且除了分数以外，他先打分数。真的。而且除了这个，我们说了一轮，有什么奖赏吗？也不是奖赏，这个就是当初其实呢，我们经过一个非正式的一个试调，我本身也跟日本动漫界算是很熟，嗯，然后他们也知道我们今天做的评比，他说不要让吴秉承知道，但是他们有准备一个荣耀的勋章，什么？说当我们分数全部都高于总分的标准的时候，会有一个特别的勋章，是要送给吴秉承师傅，来，来，秉承师傅。这我代表整个日本动漫界，不是 ABG 哦，我不喜欢 ABG， 天在，哇，恭喜恭喜。师傅不仅是我们这个台湾现实当中的厨神，没想到他从动漫的这个动漫里面料理，他做出来体现出100%的呈现，健康又好吃，真的非常感谢你，谢谢你。所以喜欢我们今天的节目吗？记得到我们的脸书粉丝团帮我们按个赞，有任何的问题也可以在那里询问哦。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天然老师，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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